继续要来看的是嘉义市政府合资的900万，在中央广场开辟的专营游戏场，以桑拿冒险来作为主题，打造树仔厝的厝流浪，主题是地点来串联的各区域，各有全嘉义市首创的攀岩场，和有身身心障碍者，各有老时代的无障碍坡道，和转为扶手。日前由市长黄敏惠宣布启用，希望让每一位囡仔来到这座桑拿冒险游戏场，拢会当充分来享受设施，欢喜佚佗，平安回家。以桑拿冒险作为主题的专营游戏场，缤纷的设置加上树仔厝、厝流浪和攀岩场，各有各式各样特色的设施和无障碍的设备，让大人囡仔来到这个所在，拢会当耍甲真欢喜。嘉义市长黄敏惠5号亲自伫咧中央广场来主持着启用仪式，伊嘛特别和幼囡仔做伙爬到攀岩场顶头，搁在厝流浪落来，气氛相当欢乐。这一个游戏场里面，如果你若带囡仔大大小小会当来这家，这边有彩色的地垫，更有多个游乐的地方。更重要的，这是嘉义市第一个我们无障碍的，也为我们身心障碍的孩子，他特别有规划属于他们，包括一个转位的扶手，很贴心的设计。所以嘉义市我们把它所有的相关的公园，我们串联起来，不是单点在看，而是串联起来看。我们在继过去的文化公园，再到环拉高公园，再到卡诺体育场旁边的大华操场，一直现在就在中央广场。未来我们还有中正公园，甚至北香湖公园、嘉义公园，陆陆续续我们会营造更多孩子，还有全龄式的一个游乐场，让大家在这里，可能无论大细汉，无论好野善，大家人拢有一个上好的公园、上欢喜的公园，伫这个遮游乐。中央广场桑拿冒险游戏场是嘉义市第一座设置无障碍当为扶手的游戏场，和新障的囡仔和一般的囡仔同款，伫遮拢会当享受到佚佗的权益，而且全区主题式的地点引导，让囡仔进入到游戏场，会当融入到情景。游戏场嘛设有着安全告示牌，和佚佗的时阵会当更加安全。边啊，阁有使用说明影片的 QR code， 让囡仔和家长了解设施。嘉义市政府对今年一直到明年，将要全面来改善着嘉义市公园的游具，同时将在中正公园、北向湖公园和嘉义公园来设置着全零式的游戏场。最新新闻就定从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今年因为新冠肺炎疫情挑战更大，冲击了产业，冲击了民生，更冲击了我们的生活。在疫情稍微缓和之后，我们要来拼经济、顾民生、抢商机。嘉义市就加码普发现金2000元，我们提供了3个方式，让市民朋友来做选择。第一项，请市民朋友直接到振兴消费金的发放所，直接领取现金。发放名单我们会由市府统一来造册，领取通知单，在10月23号会由里长、里干事送到市民的家中。我们可以在10月30号、31号、礼拜六、礼拜天这2天，会在全嘉义市所规划的119个发放所，所以爱拜托咱的乡亲，伫透早8点半到下晡4点，伫这2天可以前往到现场去领取。第二个，如果你在10月30、31这2天没有办法配合，你可以利用咱11月份有4个礼拜，这4个礼拜拜5、拜6，总共有8天的时间。方便咱的市民朋友前往你户籍地的联合里办公处来领取。那领取的时间这又有一点不一样，是早上9点到12点，下午2点到5点。前面所说的2个，如果你都没办法到现场来领的话，我们还有第3个方式哦。市民朋友，你可以选择在11月5到11月27日提出转账的申请。那申请表你可以到市府的网站来下载，填好以后还要减负您
本人身份证的影本，还有您本人的台湾银行或者邮局的存折封面影本，将这些资料一起在11月27号以前送到或者挂号邮寄到东区、西区的户政事务所，东区、西区的户政事务所以邮戳为凭哦。那我们的款项将会在110年12月20号以后入账。底下我们也要特别说明，我们发放的对象是谁呢？就是110年8月24日以前涉及在嘉义市的市民，那也包括了8月24号以前出生的新生儿。但是你只要在11月27号以前办好出生登记，并且入籍嘉义市，您也可以领取哦。提醒市民朋友，领取人你必须要年满20岁，还要记得携带通知单、身份证的正本和印章。如果委托他人来带领，受托人你要携带通知单、委托书，还有委托人的身份证正本以及受托人的身份证正本和印章。咱提供这3个方式让你来选择，但是逾期没有领取，或者逾期未申请转账，就是视同放弃哦。最终的截止日是11月27号为截止日，请不要忘记哦。